金山市区有一家1992年开的阿四蛋仔面，口味很特殊哦。这家蛋仔面超级好吃的，一定要来。这边所有小菜都很新鲜哦，都很好吃，所有小菜都有。凤山的环境很明亮，猜猜这台是什么？它的卤肉饭也很好吃哦。老板娘，你们这边的东西好好吃哦，那你们的地址在哪里？我们在金山区中山路191号哦。好，谢谢。这是我们的大掌柜，你吃完要付钱的话要找他。蛋仔面的地址在这里。